晚上打呼很大声，打呼到他太太抱怨会说他晚上打呼到一半突然没有声音，他都睡足够了，但是白天起来还是很累，上班的时候没有精神，开车的时候会打瞌睡啊，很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症状啊。用内服药帮他调体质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再建议他用那个五禽之气练舌根的动作，再练咽喉的动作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请他回去多练一阵子。那太太也表示说，先前他打呼都蛮大声的，似乎声音就比较小了。然后重点是他会打呼到一半没有声音的这个问题就没有了，就不见了。